电子放开一下。弟兄姊妹平安。平安。你们也都很早，谢谢主。我以为这一堂只有几个师傅同工呢。今天，你们的牧师，你们的都没有跟我要求题目哈。对，所以我很自由。今天我要跟你们讲，你的心在哪里？你的心放何处？我讲耶稣在那个5饼2鱼，给5000人吃饱了，收拾泥碎，还有12篮。那这个就，而且12篮还是很丰丰富富的。所以我今天这个是12篮中的第1篮。因为你们一直那个姊妹跟我讲说要什么2个月要来一次嘛，那我想说，哎呦，我说那他跟我定到明年，我说明年还不知道耶稣如果没有回来，我就可以了。如果耶稣回来，那就大家都不用讲了，我们只求被提了。那今天我要跟你们讲，你心放在何处？你的心放在何处？在哈该书有2章，只有2章，但是呢，哈该书里面2次讲到省察，3次讲到追想，这5次原文同一个字。和合版基本上没有什么大错误，但是呢，你想原文是同一个字 ，set your heart。那5次的话，那个震撼力就比较大。如果我现在跟你说不要讲话，那要安静，那我如果一直说安静，安静，我如果一直讲了5次安静，那震撼力就比较大，对不对？这就是原文宝贵的地方。那2次的省察，3次的追想，这就讲到你的心在哪里啊？你的心放何处？这是原文的意思。Set your heart， 你的心放何处？我们常常说有时候弟兄姊妹，教会是公共场所嘛，的确没有错，教会是众人来的地方。但是不要忘记耶稣怎么讲，教会是基督的身体。基督是教会的元首，是教会的头，而教会是基督的身体。如果你心有这个态度的话，你心放在何处？你来到教会，你的心在这里吗？这是神的殿，这是神的身体。那我们当知道我们该如何的来爱惜，不是随随便便就可以。何况启示录2章1节说，耶稣说他是那手拿着7星在7个金灯台中间行走的。现在耶稣就在这里，当我们在这里聚会的时候，他就在这里。除非我们不相信圣经讲的。如果你知道圣经每一句话句句都是安定在天，永不动摇，天地废去，他的话都不废去，这么重要，那我们就应该知道。所以神说，这个教会是他的身体，基督是教会的头。所以我们来到教会，不能说教会是一个公共场所。你心放在哪里？那有时候传福音是众人的工作嘛，大家基督徒都要传福音嘛，这是众人的工作。但是神怎么讲？哥林多前书第9章16节、17节，他说我传福音原没有什么可夸的，我是不得已的，我甘心做有赏赐，不甘心做责任已经托付我了。这是责任，这是责任，这是命令，这是大使命。是神给我们的大使命，也是责任，也是一个命令。你由不得你选择你要或是不要。
所以传福音而不是说是大家的工作啊，你可做可不做。不啊，神说这个是一定要做的。耶稣来钉十字架就是为这个。所以我们应当有这个认识。当你的心你放在哪里？好，马可福音第4章38节，门徒把耶稣带到床上。圣经说耶稣在床尾睡觉。耶稣为什么在床尾睡觉？因为他没事做嘛。除非他傻瓜，他当然要睡觉。你知道我们的神诗篇121篇第4节，他说神是不打盹，保护以色列的神是不打盹不睡觉的，他也没老花眼，他也没瞎眼。但是耶稣为什么在床尾睡觉？因为门徒把他带到床上，门徒掌舵嘛，那个舵是在床尾啊。门徒掌舵嘛，耶稣无事可做嘛，他就只好睡觉了，他在床尾睡觉。你我们生命这一艘的小船，如果我们没有让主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掌权掌舵的话，你定会要遇到风浪。我们的生命定会要遇到风浪。如果我们有让神来掌权，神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他的确掌权，他掌舵的话，就算我们遇到风浪。以前我在寇世远牧师那边查经，他常常讲一句话：你就会笑看风浪。即便是遇到风浪，你也会笑看风浪。我们的生命中要让神掌权。启示录第2章第1节，启示录3章20节，耶稣说他在门外叩门，他说有听见我声音的就要开门，他就要进到那里，他说我与他，他与我同坐席。那有一幅画叫世界名画之一，就是世界之光。那一幅画是耶稣举起钉痕的手在 knock door， 在叩那个门。耶稣举起钉痕的手在叩那个门，他提着灯，举起钉痕的手在叩门。这个耶稣举起钉痕的手在叩门啊，那表示他提着灯，表示里面是暗的。那你约翰福音8章12节，弟兄姊妹，圣经应该很熟才对啊。我知道你们好像也很注重读经的，谢谢。圣经应该很熟啊。约翰福音8章12节，耶稣说：“我是世上的光，跟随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，要得着生命的光。”那如果说，哎呦，你说我有时候跟人家说，你要把耶稣接到你心中啊，我早就把耶稣接到心里了。问题是，他在你心的何处啊？你的心放在何处啊？你把神放在你心的何处啊？那很重要。如果你说我早就把他接到心中了，我跟你说，你还没有真正认识神。到底你把他放在你心的何处？这很重要。你有没有看到今天很多基督徒的家庭？不要说外邦人了，我讲基督徒的家庭，你去看，99%，我还不讲99.9%，差不多，每一个家庭电视机都摆在客厅的最中央，最好的位置，霸占了我们神的位置。那所以呢，耶稣在叩门，就表示他要进来了。他提着灯啊，里面是暗的。我说我常常提醒我的孩子，我说你把神放在你心的何处，你心放在何处，这很重要。你知道我的先生啊，第一个专利呢，那我就跟神说，主啊，你再给他一个专利吧。祷告了2、3天，他老板跟他说，练了，我看你那个可以去，我们来申请专利了。我觉得神真的给他第2个专利了。然后到71岁的时候，他65岁了，应该要退休了嘛。老板就问他说：“他特定了，你想你怎么样？”他说：“我很健康啊。”他的确很健康。然后他就说。还可以做，然后我就跟神说：“哎，中国人说无善不成礼，你再给他一个专利。”好了，我就记得2008年71岁的时候，他拿了第3个专利。
我给他祷告好没2天哦，神就让他再申请1个专利了，3个专利。你知道他讲，他说我要做到90岁。哇，他圣经到底有没有在读啊？摩西说人生70，强壮可到80。他说他要做工上班到90岁。哦，我说主啊，不得了不得了，他圣经都没有好好读。我说主啊，你把他 lay off 掉，赶快给他 lay off 掉。我每天祷告神把他裁员掉。我说不能再下去了，他没有时间读圣经了，他必须好好读圣经。有一天早上我在我的祷告室祷告，我早上3点就起来晨更了，然后我晨更完了，读经完了，我就跑到我的祷告室去祷告。有一天我祷告完了出来，他匆匆忙忙的来，脸色苍白跟我说：“秀凤，我跟你讲一个坏消息，我被lay off 了。”他说我昨天被 lay off 了。我说哈利路亚，感谢主。哇，我说感谢主，感谢主。他还不知道我在感谢神什么。我早就提醒他了，我说你不要以为你这个柠檬挤完了，人家把你放在故宫博物院了，我是丢垃圾桶啊！还有那几千个、几万个还没有可以用的柠檬你以为你这个柠檬用完了、挤完了就放在故宫博物院了？哦，以利亚，神都跟他说还留下7000个不肯向巴力屈服的。我说你，哇，他紧张的不得了，感谢主了。从那以后就让他下功夫，我说你赶快把这些读，我把一大堆尼多斯的书啊什么啊，我那些宝贝书啊，以前我全部翻出来，堆给他看。他整天在那边听，感谢主了，他真的听进去的。哇，什么大卫宝师的什么，他听得比我多。或者我跟他说，那一些是好的，但是这一本才是最重要的。你不要只读那个，这个才是最重要。这一本宝贝圣经。这很重要，你的心放在何处？我不是说我去那个南美洲巴拉圭的首都阿森颂，我去那个阿森颂，那个执事请我吃饭，哇，那天中午请我吃饭，我进去，哎呦，那个进去的走道旁边2排都是2排弥勒佛，大尊的小尊的，哇，多吵嘞，都是弥勒佛，你知道，做生意的人讲财神啊。哇，他要一手抓耶稣，一手要弥勒佛，哎呦，好多！哇，我那一天是晚上要讲圣节，我本来想说，想跟他讲，后来想，好，今天晚上讲完了再来问他。晚上来聚会，他坐在那个中间走道的最旁边的位置，第2排。完了以后，我再找这个人，这个执事到哪里去？他说林姊妹，你没看到他刚才皮包拿着？听一半就皮包拿着就出去了，一面走一面骂。这个林姊妹今天中午请他吃饭，他晚上都在骂我。说我晚上都在骂他，结果他回去啊，哇，奇怪，刚才好好的，怎么饭店的灯泡坏掉了？哎呦，我去叫那个人家来修理灯泡，我这一修理不得了啦，找我啦！哇，他知道他得罪神了，他说他就跪下来认罪。你知道他那天晚上他说我在骂他嘛，说牧师长老都陪我。聚会完了都围一圈在那边为这个人祷告嘛，怕他得罪神嘛。结果呢，隔天礼拜天主日崇拜完讲完了，他都没有牧师同意啊，就跑到前面他说：“我没有跟牧师讲，我现在要讲一个见证。昨天晚上怎样？他才讲他家昨天晚上他骂我，他怎么火烧什么事情，不然我们怎么知道？”然后呢？他说：“我要跟林姊妹照个相，我允许你全世界各地都可以讲我这个见证，我有许可证的。”好了，过了1年，他们又叫我去的，才11个月，他们又叫我去。叫我去的，他那个长老跟他说：“林真秀慧又要来了，你那弥勒佛出了没有？”“有，我都出了，还留1尊。”那个长老就跟他说：“你留1尊跟100尊是一样的。”结果他说：“好，我有个办法。”想来想去，他就在他的弥勒佛身上给他挂一个金十字架。你的心在哪里啊？他的心在这个，在钱呐。所以他就舍不得要把那些弥勒佛丢掉，因为他的心没有在耶稣那里，他的心没有在神那里，他的心还在世界，还在钱财。所以他不要把弥勒佛全部除掉，他一手抓耶稣，一手要抓财神。不可能的啦！我说道理要成功，不可能。你要不就爱世界，约翰一书2章15节，耶稣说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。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了。神有3个仇敌，一个是撒旦，一个是肉体，
一个是世界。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东西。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它里面了。所以这个很重要。他的心，如果你的心在哪里？神在问我，你的心在哪里？哈该书第1章第7节，第9节，第1章第9节，神责备他们说什么？他说：“我的殿荒凉，你们个人却顾自己的房屋啊。”原文说：“个人奔自己的房屋啊，虽然够赶地的。”神责备说：“殿荒凉啊，神的殿荒凉，你们个人顾自己的家，你的心放哪里？”所以我说这个很重要。如果你要做一个基督徒，我说收拾零碎12栏，那第1栏这个就叫奠基啊，这是根基啊，根基非常重要。心放在哪里？那今天神问我们，包括我自己，神问你心放在哪里？好，第二，神说将你的心交给我，这很重要哦。箴言第23章26节，他说：“我儿，要将你的心归我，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。”啊，将你的心归我，你的眼目也要喜悦我的道路。啊，这是和合版的翻译，但原文不是这样。原文说：“我儿，将你的心交给我，并且要注目在我的道路上。”这个跟刚才那个有很大的不一样。神说将你的心要归我，不归你又怎么样？你的心，但是刚才那个原文说，神说：“我儿，将你的心交给我。”就是当我们受洗的那一天，你成为神家的儿女的那一天，神叫你做出这个邀请，其实是一个命令，将你的心交给我，并且你要注目，一直注目在我的道路上。所以神说将你的心要交给我。这个心字呢，好，那个我讲到浪子，路加福音15章第17节。那个圣经说，浪子就醒过来，就醒悟过来。他说：“在我父的家，有许多的雇工，口粮有余，我反倒在这里饿死吗？”他说：“现在我要回到我父家，跟父亲说，我得罪了天，也得罪了你。”浪子返回父家，先从心的回归开始，他要先醒悟过来，从心的回归开始。这个心啊，在整本圣经啊，有一位天主教的神父说啊，这一个圣经啊，1163次讲到心，1163次讲到这个心字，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心非常的重要。心就是我们一切的根源。箴言第4章23节，箴言第4章23节。他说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从那里发出来的。好，原文不是这样说，原文说要持守你的心在一切之上，因为那里就是这里，是生命的泉源。我今天不是来审判和合版有什么错，但是的确，和合版的翻译是没有完全的，也不是说不好了，我还是背和合版的圣经，但是它没有什么不好。但是它有一些跟原文是比较有出入。他说：“你要持守你的心在一切之上，因为那里就是这里，是生命的泉源。”这生命的泉源就是讲到一个人啊，不管他的思想或是他的行为，或说或做，都是从这个发出来的。这里是生命的泉源，是从这里发出来的。我常常说，一个人心的品质决定这个人的品质，一个人心的品质决定这个人的品质。所以你看那些做不好的事的人，人家常常说那个拍心瓜，那个恶心黑心肝，心的品质就决定这个人的品质。那我们从圣经来看，神怎么说，神怎么做，神怎么鉴察。我们要从这个最标准的，就从这个圣经，我们来看神怎么说，他怎么看，他怎么鉴察。1982年我灵命刚刚复兴，以前大专团契就受洗了，我今年72岁了，说大专的那是60年前的事了。
50-60年前的事了。大专团契的时候受洗了，那就是不三不四的基督徒了。那直到1982年呢，一场车祸把我打醒了以后啊，我回转到神面前。那从前呢，不爱主的时候啊，当我不爱主的时候啊，你到教会来，什么都看不见，很干净嘛，都很好嘛。可是当你一被主得着，你真的爱主，我常常说你的心在哪里？当你一被主得着，你的心在主那里的时候，你进到圣殿，你就看到哇，这里不对，不干净，那里也不对，那不然要谁？你就要去做啊！神让你眼睛看见，你就是要去做啊！啊，所以我就暑假孩子的放假了，我就开着车带孩子去。有时候早上6点钟我晨更完了，我就开他上高速公路哦，我去教会剪草哦，剪树哦，哇，那个树哦。我从小就跟着爸爸剪这些树的，我常常说我很会剪树，不是那些机器剪的哦，男的老的，男的少的，什么男的女的老的少的都剪一样的头发的，不是。美国的那些树剪树工会剪的一个个像棒棒糖的，我不是，我是每棵树都有它的姿态哦，我剪树的，然后我就早上开车6点多晨更完了就带着小孩，小孩不能放在家，那时候孩子小嘛。孩子小，你给他放在家，警察来抓了，我要被关6个月，那还糟糕。所以我要把孩子带着走。然后早上做完了9点了，赶快回家。牧师来了，我说等一下牧师来说，哇，昨夜天使来做工了。然后我就带着孩子，那一天我就带着孩子哦，因为牧师叫我做接待嘛。他说好了，那你来教会服侍，我说好啊。他说那你做招待，我就看人家做招待的，穿得漂漂亮亮的，站在外面。人来就给他一个单张，这可以，这个工作我还可以做，然后我就来做招待，哇不得了，一站在做招待，站在看，哇这边也脏，那边也脏，那这边也排得不整齐，那边排，我就决定我要去教会大扫除，所以我就把2个孩子带着开车到教会去，我说你们2个小孩哈，你们帮我把那个桌子椅子擦干净了，圣经要排整齐了，不能乱排，不能一本这样一本那样，排整齐了，然后呢，我说。吸尘啊，这些笨重的工作妈妈来做，都通通做好了以后啊，教会有4个厕所，那要不要洗？那当然要了，哪有这种事情做一半的？可是这厕所很臭哎，不是我家里那么香哎。我然后就去洗厕所，4个厕所，因为以前教会请了一个弟兄来弄，他都是一个把子这边拖过来拖去，有洗的比没有洗的。然后呢，我那天去洗，哦，一面洗一面洗。臭死了！圣灵就责备我说：“那耶稣当年给那个门徒洗脚，如果一面说你们的脚臭死了，那门徒都跑光了，没有榜样可以选。”哇！我就跟主说：“主啊，对不起，重来。”我就重来，然后再重洗。哇！也不知道是眼泪还是汗哦，然后戴手套。神说：“那你在你家洗厕所都不要戴手套，这个是圣殿，不会烂的。”哎呀，我就把手套做的不好做事了，就把手套弄起来，洗的干干净净，消毒水都弄好了。哇，开着车唱着歌回家了，那是我第一次去扫教会的厕所。做要做到这样，欢喜去做，还要做的贯彻。然后呢，教会哦，开幕典礼的时候有，明天要开幕了，哇，那个很大的4亩地的。我要拿扫把去把叶子什么都扫得很干净了，然后圣殿很大，吸尘器吸，我们那个椅子一条一条的很重哦，不是这种啊，很好磨的。然后脚的椅子的4角，不是这样随便除一除，吸尘器弄就可以了，那不算的。我从小妈妈给我们训练的都很严的，我是从小那种环境长大的，所以我做事很估摸的。哇，那个。吸过去还要那个小尖尖的，要去把4角弄得干干净净的。然后那弟兄姊妹看我在那边弄，就说：“哎呀，你做的这么辛苦，我们来帮你弄啦。”教会有3把吸尘器了，哇，他们就一个人拿一个来摇出来。我看他们在那呼噜呼噜呼噜，有做就算了，那种乱七八糟的，哎呦！我说主啊，不得了！他做完我再做又不好看，我又不能说你不要做。哎呀，我说主，你告诉你，祷告最快，我就去跟神讲了。哎，很奇妙哦，神就是名称叫奇妙哦。我一祷告完了，
那么吸尘器一只坏掉了，哎呦，那一只坏掉了，那个然后接着第二个又坏掉了，3个吸尘器就我这个没坏，2个从早上修到下午都没修好。那时候教会也没钱去买另外一个新的，就我一个人做完了。神就知道我做事仔细，他就是要我做了。你呀、看不顺眼就跟神讲了，他们就不必做了。所以啊，你的心在哪里？你的心，你心在教会，你做事情不会马马虎虎的，因为你知道这是神的殿了。所以我说你的心到底放在哪里？教会啊，礼拜一晚上，台湾有一个教会，礼拜一晚上我去参加他们的小组，礼拜一晚上聚会完了，那一天他们晚上都有吃晚餐，所以聚会完了，大家拍拍屁股就走了。3个国中生，1年级的，2个1年级的，2年级还是3年级的，3个国中生。每一次大家走了，他们一定在那边拖的整个圣殿，弄得干干净净的。老实说了，从我的角度还不及格，但是已经算很乖了。10点了，谁不想回家了？大家都走了，大人都走了，就留这3个中学生跟他妈妈在那边处理这些。我就跟他说：“感谢主，我告诉你，神那边有2本册子，马拉基书3章16节，神那边还有启示录20章12节，神那边有2本册子，一本生命册，一本纪念册。纪念册是纪念我们一切所做的，神都记在那里。所以我跟他说，你有奖赏。你知道，你称赞他这3个国中生做的越认真，没有一次例外，他不在那边打扫。反正我是说暑假了，当然上课的时间他没有他们自己的，他都不一定来跟他妈妈来查经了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你的心在哪里？那我刚刚搬回来台湾了，那个情报局长要请我吃饭，我不是情报人员，他要看我的书，他喜欢听我的讲台，我不是情报人员。然后他就说要请我吃饭，然后跟我约了见面，我住在住在旅馆。有一天他来找我，来找我的时候，跟我约下午3点钟。我2点以前我就赶回来，在旅馆等他，毕竟他是长辈嘛。然后我就跟柜台说，等一下有人要找我，我不敢说是情报局长，我怕把他们吓坏掉。所以我说有人要找我，我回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不停的打电话下来，一直到4点，奇怪，都说还没有来。那我就想奇怪，那情报人员做一个情报局长，他难道不知道时间的重要性？他就算路上发生了什么车祸或是什么事，他也会打电话告诉我。怎么会没消没息的，一直到5点也没有，到6点打电话去柜台还没有，我是奇怪的。我交代他说我回来了，有人是要找我的哦。然后我就打电话到他家，他的师母接电话说，你知道以前我打电话他家，他师母说你是哪个单位？我说我没有什么单位，我是耶稣单位。然后他那一天我打电话讲，他不高兴了，他说早就回来了，在洗澡啦。哇，我说奇怪，我在楼上等，我1点多就回来等了呢。他说他在那边等你快2个小时。哟，可能老人家88岁了呢，这像个60、70岁的。然后呢，他88岁了，每个礼拜还要请报局上班3天的，你看他身体多健康。他这个在他说他在楼下等你快2个小时。哎呦，拜托，我就去跟柜台说你们怎么搞的？我说人家他是情报局长的，你坏了我的大事啊！人家要请我吃饭呢。你以为他老人家？教会都有长辈有小孩，男女老少长幼有序，所以教会的年长的小孩，你不要看不起他。他以为他是一个老人家什么的，来就叫他坐在那边等。那客厅又不好坐，又不是那个希尔顿饭店的什么福华饭店那么舒服的 lobby， 就叫他在那边等，一等就等了1个2小时，他就一直在那边等。他说我几次问他，他都说你还没有回来。我说我老早去楼上等了呢，不停的打电话问他，怎么我没有回来呢？
好了，他又跟我约了一个时间吃饭。好了，那天吃完他送我回来，我说你不要下车了，我自己可以进去了。哎不，我一定要送你进去。哦，原来他送我进来，就一直走到那个柜台收栗子汤。正好那一天又是那2个该死的。啊，在那边他说我那一天我一直问你林太太回来了没有，你跟我说她还没有回来。哎呦，我说这个就叫做狗眼看人低，他以为他老人家看不起他。你叫人家一个老人家在那边等了1、2个小时。